台北市今天一早的风雨感受不如预期，市长柯文哲参加活动时被问到说台风假是不是放错了，柯 P 回应说利骑马凌晨北偏80公里不能怪他，还说妈祖拜拜还是有保佑，只不过听完简报之时看抽水设备时，天空刚好下起了超大的一个阵雨，也让一旁的副发言人忍不住大喊：谁说我们放错了？赤霞北流防台准备看抽水，柯文哲有意见，但这时天空下了一场超大及时雨。在下大雨。好了，你们去休息吧。一旁不服气的是北市府副发言人柯玉安，利骑马台风入境北宜，风雨不如预期，让柯 P 被质疑台风假放错了。这不能怪我的，因为今天凌晨3点的时候，台风往北偏80公里，知道吗？如果按照原定计划的话，按照原定的路径现在风雨交加，妈祖拜拜还是有保佑，知道吗？如果真的台风进来，老实讲，这些首长就惨了。前一天罕见晚间7点10分发停班课通知，对比去年7月玛利亚台风袭台，柯 P 坚持不放假，双北不同调，最后风雨证明柯 P 决策正确。如今抢放台风假也被解读选票考量。昨天那个7点，侯市长有打电话给我嘛，他说是不是要提早宣布？后来我说我都没意见了，就还是照SOP走的，每次都还要打电话，这样太麻烦了。不过像这样的，我们都预测今天会强风大雨的，结果凌晨3点往外飘，我没办法。当做多放假一天，回去工作吧。放不放假都可能引发批评，台风假政治学依旧让首长们伤透脑筋。记者陈武强、林佳荣台报道。